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刘英妍牧师。2月18日，出乎神意，毁于不毁。约书亚记12章7到24节 RPG 祷告的金句在以赛亚书43章13节。我是上帝，永远是上帝，没有人能逃脱我的掌握，没有人能改变我的作为。人生犹如球赛一样，正面对决来的直球，我是要挥棒，还是等待下一个好球呢？约书亚成为摩西的接班人，带领以色列要正式进入迦南地。进入到迦南地，所要面对的一定是很难的这些战役，而这些战役是他要去争取，他要胜过的。因为上帝的应许是要去迎取的，不是坐在那里从天上就掉下来，上帝的这个得胜的战役就给他，没有，上帝要人跟他一起来同工。今天的经文就来说到了约书亚作为一个小节，就是有关这些战役当中，约书亚他所赢过的这些每一场的战役，其实跟昨天的经文有关摩西所赢的战役都是一样的一个共同点，也就是他们是在打一个神要他们打的仗。那么神要他们打的仗就一定会是胜利的，因为神让以色列的人民他们出了埃及到旷野40年，为的不是要使他们受苦受难，为的是要给他们那个应许之地。就像我们现在我们的人生也一样，或许我们现在正在出埃及，在那旷野地，但神的应许是一定会应验，一定会来到的。像今天的经文一样，神他是永远的上帝，没有人能够逃脱神的掌握，没有人能够改变神的作为。摩西他所面对的战役都是人家来攻击他，而约书亚的战役却是以色列民主动出击，也就是他要迎取这些战役。我们看到前几天，当这个约书亚他几个战役中北方诸王的联军，哇，他的人数多到这个像海边的上，大家记得吗？并且那个马匹跟车辆真的是看了都要晕倒。但是在神呢，没有打不倒的联军哦。只要我们跟神一步一步走，再高的城墙都能够打下来攻克，巨人再高，人数再多，神也会让我们来得胜。那么约书亚另外还有3个战役是我们这个印象深刻的，是吗？耶利哥的战役，这是信心的战役，而爱城呢，那更是一个显明圣洁的战役。即便的战役呢，神要告诉我们，他是守约施慈爱的战役。所以亲爱弟兄姐妹，我们看到这些跟神站在同一边的，哇，我们会拍案叫好啊！对，因为在神每一场战争，每一场战役，他都能够胜利，全然得胜。但如果我们站在跟神是不同边，甚至是对立的，
那么我们真的要非常小心，赶快回转归向神。像今天我们祷告的经文，以赛亚说的，我是上帝，这位上帝是永远的上帝，没有人能够逃脱上帝的掌握，没有人能够改变神的作为。约书亚是神的拯救，那么他既然是拯救，你是愿意被拯救，还是被神所毁灭的呢？我们看到启示录在6章12节也说到，揭开第6印的时候，我又看见地大震动，日头变黑像毛布，满月变红像血一样。也就是神的怜悯从旧约到新约，透过耶稣基督要给我们一个出路，要拯救我们，使我们有永生的盼望。但是如果我们不悔改，那世界末日的预言是会一件一件的应验。我们看到最近也有地震、火山爆发、海啸、饥荒，各地的民攻打民，国东打国，这些事情都在提醒我们，不要再沉溺于在罪中之乐。我们以为时候还早，不，我们要趁着白日，我们要多多来做主工。在美国印尼科学家组成的研究团队，不久前在东印度群岛发现了一个消失了近200年的坦博拉王国的遗迹。那是发生在1815年的火山爆发，而那一次是那时候有史以来最强烈的火山爆发，喷出来的硫磺气体、灼热的灰烬覆盖了全球，造成1816年全球气温下降，火山喷出来的岩浆和灰烬快速的掉下来，迅速的将这个村落埋在10尺的这个残砾之下，被判为7级的超巨型的这个爆发。事先并没有任何的这个预警哦，只有在5天前有人听到像巨炮的响声，以为是有战争，而到了晚上7点多左右，山柱火柱喷出，高度达40公尺，哇！释放出来的二氧化硫达2亿吨，石块达100立方公里。哇，这真的是瞬间厚厚的这个尘雾挡住了阳光，火山所在的松巴瓦岛跟其他周围400里内立刻一片黑暗，长达有1个小时。旋风把房子都吹入到海中出现的海啸高达5公尺，爆发的火山5天之后才止息。亲爱大家呢，这个巨大的灾难连同随之而来的饥荒疾病，造成印尼有117000人的死亡。1816年被称为没有夏天的一年，又称为穷困年。18000人被困死，被冻死。欧洲北部、美国东北部、加拿大东部夏秋没有任何的收成。历史学家波斯特认为那是西方世界最大的一次生存危机。但是亲爱的大家，以现在2022年2月18日，将来还会有生存的危机比这个更大的。在启示录里面也告诉我们，那末后的日子揭开第6印的时候，我们看见大震动，日头变黑像毛布，满月变红像雪一样。这一切看起来，我们的神好像很残忍，
但神不断的在预告。我们信吗？我们知道我们要趁着白日要多做工吗？使那个还没悔改的人可以赶快回转吗？因为神在以赛亚书已经早就预告，这位上帝是永远的上帝，没有人能逃脱上帝的掌握，没有人能改变上帝的作为。不要事到临头了，我们才埋怨神，神你好残忍，而是我们怎么会忍住任凭被神任凭走向那死亡被毁灭的路呢？永远不悔改呢？那么我们就会被毁于不悔悟。愿我们的生命快跑起来跟随神。我们怎么样来改变？我们来默想，我们要改变自己成为合神心意。我们可以独立思考，我们主动出击，就像约书亚一样，知道那个应许在，神拯救的应许在，我们主动出击，我们对福音来出击，我们使人可以得着福音的大能。这是我们活着的意义，可以跟神一起同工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，谢谢你再次告诉我们，你是我们的上帝。主啊，你的心意愿我们能够明白也顺服。谢谢主，我们这样祈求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音乐牧师祝福您，我们今天可以活出合神心意的生活，愿人人都能够归顺于神。我们明天见。